天呢，我带我家人来一个小小的动物园。然后这动物园呢，是可以跟很多那些动物一起互动，对，可以近距离的接触。然后想说带小孩来呀，带家人来，也是一个很开心的地方。最主要是今天是西西的生日啊。对，今天是他的生日，对，今天是他的正日，所以呢，今天就安排了一些动物的行程啊，这样子带他去玩，带他去体验。然后今天我们来的那个动物园呢，是这个地方。One in the city。哇哦，今天是周末，今天好多人哦。我们先去买票。今天是谁生日？不懂。今天是谁生日？好嘞，我们先去买票先。Yeah， 我们买好票了，然后是戴着手环的。票价呢，就是大人是39块钱，小孩子的话就是32块钱。像勋勋他年龄才2岁的话，就是免费入场这样子。然后呢，这里也是可以喂食的，所以现在我们要买一些小食物给动物们吃，比较有互动感。一个食物差不多10块，感觉蛮好赚的。哇，这边的装潢真的比我之前炫美了。各位，我从来没想过可以看到这么大只的乌龟。小小的乌龟在里面，小小的乌龟在里面要保护它们咯。那这样大乌龟是怎么伸进去的？大乌龟我们抱它进去就可以了吗？这些小乌龟在里面。哎呀，可爱呀，这东西好疗愈哟。这个是刚生的蛋，而且还跟那个蛋壳一起的。Oh my god， 超可爱。经过第一区呢，它会有很多种乌龟的种类。各种头。Yeah， 然后呢，现在我们要进入蛇穴了。这里有呢，全马最大的网红，就在我们的松饼饼是哪里哦？来，老师，一定要抬头。好大只啊！头在哪？这个头啊？在这里，它的头。好恐怖，人家蟒蛇这里。我们就不能喂了，太可怕了。我觉得这里不只可以看动物啦，你还可以认识一些植物的品种，像是我们经过的这边啊，就这边有写百香果园啊，就可以带孩子来看看一下，认识这边是什么树啊，这样子的。我们现在要进去跟鸟互动了，就是可以零距离的接触鸟。零距离演唱会吗？零距离。师叔在骗小孩子喂鸟。对，我要骗他，因为我不敢。来啊，师叔，看你敢不敢啊，做榜样啊。我也不会通过这些小吃啊，你看，走。你来，看狗狗，狗狗厉害。给我这样少四条毛啊。给狗狗，先不。痛哎，痛！鸟师，那边没东西啊，痛！哎，抓着掉，抓着，痛！哎，鸟师，你是。啊，眼睛看不到啊！什么感觉来了？有东西咬你，那就不痛啊！你试一下，你咬不痛啊！草原之家，很开心啊！这个很多类型，所以里面会有各种绵羊、乌龟，还有鹿，还有火鸡之类的东西。我们现在一开门就看到羊了，我们快点进去。在捞鱼，这里呢还可以捞鱼的，还有给一些网子、桶子啊，然后让你们去来捞鱼。而且它的网子可能会有一些破洞好啦，有点难捞，我们试试看。他们跑太快了啦，鱼想要吃，不是很难呢。刚刚姐夫跟我讲，不可能捞到，激起我的斗志，我就过来了。哇，好热，各位，哎呦，我们的勋勋已经流汗了，去。我建议大家来这里呢，就是穿白色 T 恤。对啊，穿白色 T 恤还是很热，这边太热了。现在星星给了一个任务，要把鱼赶过去，吸太远了，吸。你把这里的鱼赶给狗狗他们，赶过去。哎，这里可以抓，这里。赶快，赶快。厉害耶！现在安顿一下这只鱼。好吃好吃。你可以不要
一直想要吃，想要吃。等下倒回去。要倒回去。来，倒回去，救他，倒回去。倒回去。哇，你们倒回来哦！啊，倒外面了。动物园好玩吗？好玩吗？来，我们一起唱生日歌给你听。一、二、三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好香嘞，好香。有个性哦，不会笑的哦。我们现在要进去这个丢脸，哇，这个路也是可以进去喂他们的。你看，就是这边没有封起来的，都是可以直接进去的。哇，这边的路比较温馨一点呢。没有，这边路比较大致，大很多。请问一下，哇，他来了。大哥，他抢食物。我们来到了扭牛的地方，此牛非彼，那只牛。哦，嗯，这边的味道是蛮明显的。喂，这个我以为是假的，哦，对呀、啊，他们讲这个要小心，因为它会喷水，白水牛。水牛真的是好大只。时间就可以逛完了，这也没有说很大，也没有说很小，我觉得两到三个小时刚刚好，因为它这里呢都是户外的，所以呢会比较热一点，所以我觉得两到三个小时这种大小它比较小孩子可以接受，像是萱萱的话呢它就有一点不耐烦了，因为太热了。我这里觉得我很推荐大家带小孩子啊，或者是我们自己来玩散散心也是很好玩。现在我们已经回到家了，然后我要趁着这个时间呢要来做一些小恶整计划吗，应该算吧。因为呢我从我妈妈那边得知，她现在很喜欢拆包裹，只要我们家一有包裹咧，她就会叫我妈讲我要拆，就算她很累还要睡觉，她都会讲我睡醒我要拆包裹。然后我就想一下，哎，好像可以整她一下。我现在买了礼物给她嘛，然后我要包很多层给她，像我们小时候不是有时候会恶整朋友，然后我们就会包很多层礼物没？我现在就是想要让他体验那种感觉。我现在是不是有一点邪恶？是啊，我不是什么好阿姨，现在要开始包很多层礼物给他。他会不会从此之后开始厌恶拆包裹这件事情？我现在觉得很好笑。OK 啦，他还是小孩子，还是要给他有一种童年的感觉，好不好？我只是想要让你先体验你长大后会面对的事情嘛，是不是？包的七七八八了，然后我打算包最后一层就好了。我也没有算我到底包多少个，但应该十处吧，应该有十处。OK， 我这最后一层呢，我想说要好看一点点。细细的包裹耶，我已经包好了，所以等一下呢，我们吃东西回来，然后帮他吃个蛋糕，再给他拆礼物。希望可以看到一个小孩子不耐烦的表情，或者是小孩子生气的表情，或者是拆礼物拆到哭的表情，我有点邪恶哦。还是生日快乐吗？好，我们等一下吃完东西回来见。有你在干嘛？对，要帮他切蛋糕，是一个公主。超
朋友买了我蛋糕嘞。啊？我帮你订了，哈哈哈。你有给钱吗？走。啊？走。这个好像很伟大，真的。看我吃不吃啊？你吃啊。你就是要吃这个蛋糕。这边呢有气球组，这里有蛋糕、礼物、生日策划。哎，跳舞啊，赶紧跳舞啊！赶紧擦一下，你还有凉力的哦。七七呀、啊！哎，宝贝，你生日呢？你看爷爷，要笑笑。OK， 脚放下来。就是年轻小时候不懂事，然后要装着很酷的样子，就是这样子。来，各位请看。大家小时候曾经都这样子。来，要讲谢谢爷爷。我们要笑笑的。啊，要笑笑的，快点。谢谢，你看有公主哎，来，你看有公主。你站在这里，你站在这里，然后你看着他。笑，你笑笑。如果你拍错边都看不到他笑笑。不要笑没关系啊，你快点切我就可以吃。这人就是想吃蛋糕。笑也不可以这样哎，高兴哎。这个画面很适合一首歌。祝你生日快乐。你冲到后面拍照。在这边姐看弟弟生日哦。弟弟在这边笑他的生日。来笑，笑笑哎，笑。看弟弟几开心啊！弟弟，弟弟好，哎呦，弟弟生日快乐！给你们看两位辛苦的阿姨，累啊！是啦，我生日都没这样用心啊！是你长大看到这影片，你会后悔的。这个是十年后悔系列，懂吗？你吹就好了，快点吹就好了，快点吹蛋糕！弟弟不给啊！弟弟不给啊！弟弟蓄势待发了，来吃蛋糕！大家大力一点，大力一点！到底有什么时候才可以吃蛋糕？你下来才可以切，你没下来切不到。哦哦 ，PT 哈，等等 ，PT 妈 ，OK。你的生日来了 ，OK。这里。继续表示不是我的生日。OK， 吹先，大力一点。口水哦。大力一点。哦，切。两姐妹到底送什么礼物给这个子女呢？西西，你看这是什么？这是生日礼物，这是西西的包裹耶！姨送包裹给你，乖姐，来，你要慢慢拆。西西喜欢拆包裹，是不是？西西，你这样斯文了没？今天你在拆包裹？没有，他已经叹气了。我就，没有拆。你看弟弟多么的可怜，没事，那个假装的微笑。用暴力啊！哎，怎么还有包裹呢？这是我妈的，到底是包几层？你喜欢吗？喜欢吗？他点头哎，他开始拆两层一起拆。耶！那怎么样？还没有完呢。包几层了？我这样包吗？我是好像我已经没有灵魂的在包这个东西啊！还没有拆完。小小年纪就有阴影啊！对啊，叹气啊！童年阴影，可怜的西西。这个是最后一层啊！我记得这个样子，我记得这个样子是最后一层。到底西西有没有开心呢？收到这个礼物？好像还有一层是吗？
吧，再猜，还没有猜完啊！哦，可怜呢。啊，这个是差不多，这是最后一层了。我记得。我记得，真的。你的最后一层很多层哦。真的是最后一层了，这个有剪过的，这是最后一层了。明显改了个眼神，从此恨我。阿姨，你骗我的，还一层。没有，这真的最后一层。你干嘛有一层？哎，这是最后一层啊！哇，我看到了，看到。是公主。哎，明显啊，不是。要给他自己 feel 嘛。猜，是什么？惨了，啊，看前面笑容啊，前面笑容啊，前面笑容啊，啊！不是，等一下，七七，我们的 paper 是这样的，我们要这样子要开啊，我们要哇这样子。其实这是什么玩具？看一下。这是什么？你知道这是什么吗？这姨答应送你的 Lego 哎。你看里面有什么公主？看，有公主哎。全世界公主都在你手上哎。有。现在要到大姨的礼物，你那个 Lego 不要给我了，我去把它们放在一起啊。收到礼物，你阿伯姨谢谢哦，知道吗？耶，听到吗？听不到吗？听到吗？姨谢谢。听不到我。听不到你，阿伯姨再讲多一声。姨谢谢，这样子了吗？耶，哇，这个是华丽嘞。来，喜欢哪一个呢？姨投票，你喜欢小姨送的？你再选多一次，小姨送的还是大姨送的？大姨送的。耶！来，影片结束了，拜拜。